基隆市议会举行临时会，针对水陆两栖运具，也就是俗称鸭子船2艘5000万元的采购进度和未来相关配套经费以及运具的关税和货物税等加总，大约还需要再支出7000多万元，提出质询。基隆市政府现在要花1亿3000万哦，现在这只是看得到的成本，叫做1亿3000万来达成人家现在县市所做的一件事情。我说实在的，难道我们没有其他更多的建设需要去进行吗？所以我们光在这个人事成本上面，我们要花多少人力？我们市政府有吗？我们产发处有吗？我们公车处有吗？光现在我们招聘司机就已经遇到困难了。我们虽然薪资提高，但其他的安置上面的人力，我们要从哪里去寻找？主管单位市政府产发处表示，预定明年暑假可以正式服役，而包括下水引道以及清洗设备和司机人员培训，都分别在评估或是进行中。下水道评估3处地点，最看重的是海洋大学的小艇码头。两台车会有2个交货期哦，一个是今年年底，那一台另外是明年年初。那这2台预计在今年底跟明年初会陆续到台湾，那会在台湾之后做试营就是法规上路的一些测试，然后预计希望能够在明年的暑假来进行正式的服役哦。我们已经在去年进行了6个地点的评估，那目前呢已择定前3个地点来做后续的这个测量跟设计规划。那首先会设定在海大的小艇码头，因为目前它既有的斜坡道去做优化是最可行，而且最省经费。市议员也担心鸭子船的整体经费目前继续扩张到1亿3000万元，还不包括司机增聘以及培训和未来薪水的部分。未来兼任鸭子船的司机可能也要开传统市公车、电动市公车等3项交通运具，是否也会造成调派上的冲击呢？我们在之前的说明会已经一再的提到说，目前公车处非常的缺乏司机，那现在我们又要请司机来受训来开这个水陆两栖运具，那未来这样子的人力调度上，公车处有办法负荷吗？那我们的水陆两栖运具会不会跟这个公车处会有抢这个人力的问题？他的工作人员跟我们公车处的人员怎么样去做区分？也就是说，水陆两栖运具它有2个驾照，这些司机员他们编制还是在公车处吗？那未来如果他还是编制在公车处，未来他会不会说，今天没有两栖运具要的班要上，他就跑去开公车？那我们的公车又即将要电动车上路，那这里面会不会有其他产生的一个问题？那如果到时候我们的入水引道评估如果不可行的话，想问这2艘船该怎么做？还有我们的入水引道，这个引道评估不可行，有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增加入水引道的部分？这会成为我们在观光动线上面重新考量，或者是原先我们产发处就已经有规划好要做的观光廊带，是不是又会因为下水引道评估不可行以后，那这整个观光廊带计划全部都要重新来run过一遍？市政府公车处表示，将会增聘公车司机。在今年，我们开始会推动整个我们组织的整个编制的做一些调整。我们希望增加我们公车驾驶的一个额度，然后呢，希望能够增加，透过那个数量的增加，然后呢来满足我们使用上的需求。而市长谢国良则是很有信心表示，感谢议会建言，期待鸭子船发展基隆观光丰收果实那一天的到来。如果效果不错，未来可能继续增加运量或是车辆，会继续评估。我想车体本身是5000万，这个是没有错的哈。那我觉得关税的确是税哈，不过税是交给国家的。那我们本身也是地方政府，那国家是交给中央政府，所以我觉得这个笔费用我们也是认真看待。那至于这个码头的部分哈，我们今天早上事务会议有讨论，我们个人是比较希望说，如果能够跟海大优先合作的话，我们就跟海大优先合作，这样就可以尽量在一些相关的码头建制费用可以节省下来。所以我还是希望产发处能够
跟海大表达我们希望跟他在事务会议今天讨论到的，能够跟他就码头部分能够积极的合作。毕竟包括海大的海滩等等，我们也出资超过上亿元来跟他共同打造一个良好的清水环境。所以包括海大跟基隆市的一个市海平台也是紧密合作。所以这一点再拜托产发处继续努力一下。那我觉得水陆观光巴士现在大家在这个很多过程的确我们磨了一阵子。那我相信这个果实在丰收的时候在收成的时候也会是良好的。那我想等大家看到这些车子能够在这个我们城市里面跑，然后在的海内外的游客，然后甚至下海的时候，我相信，如果有去其他地方去搭乘过的，我自己是在波士顿跟澳洲黄金海岸搭乘过，我觉得搭乘的效果都相当的不错。那我们也期待那一天的来临。那假如那天来临反应不错的话，我们会再增加它可能的运量，或者是增加可能的车辆，这一点我们都会继续的评估。最后，议长童子伟决议时，则是要求市政府应该一次提出整体经费概算及营运模式定位和财务试算，避免增加财政风险。水陆两用运具整体支出规模已显著扩张，市府相关建设应一次提出完整总经费概算及分年财务负担计划，避免逐项追加或分段揭露，以利议会充分审查。第二点，市府应先完成营运模式定位与完整财务试算，在方向尚未确定前，不得进行扩充人力或推动后续工程，以免形成既成事实并增加财政风险。第三点，本案既已选定3处下水点位，市府应提出具体比较分析、航安评估及定案依据，并接受公开检验，以避免公共资源错置或形成闲置资产。第4点，未来营运与维护成本属长期且持续性的负担，市府应完整提出损益平衡分析、投资回收年限及风险评估，并定期将财务报告送交议会审查，确保推动过程透明可控。记者吴俊松基隆采访报道。